冲撞，你跟我不妨抛开顾忌坐低讲。这首歌是我们的回忆，好像回到年轻的时候，没有烦恼的时候的感觉。我不再彷徨，两家一对斩刀坐，有了你开心啲，不都称心满意，咸鱼白菜也好好味。而每过一天每一天，这情深者便爱你多些，然后再多一些，没法解释怎可报尽亲恩，爱意宽大是无限，请准我说声真的爱你一生我够，常判决放弃与拥有。我们唱歌的时候看他们的表情都挺开心的，他们觉得很有惊喜。我们大家尽一生努力写下那不朽香港名句，小小苦楚等于激励，等于苦海翻细浪，藉着毅力自我志气，总要步步前往。我与你永不可别离，爱你爱到死，陪着你走，一生一世也不分。问我点解会高兴，究竟点解会苦楚，我笑住回答，讲一声我是我。原来世界怎么变，有好的心不算，潮流混乱也不乱，大家始终乱变。一帮朋友齐聚大排档，就气这个气氛，那个氛。